随着《冲上云霄二》的热播呢，张智霖的吸金能力也是进一步的提升。据香港媒体报道，张智霖一集电视剧的片酬已经由25万元人民币上升到35万元了。所以难怪上个月呢，媒体就拍到了他和太太袁咏仪去香港的富豪区看大房子去了。只要你不要太张扬，然后也不要故意的引人去看你，那是 OK 的。虽然话这么说，但张智霖想要低调也难啊。八月下旬，他和妻子袁咏仪被媒体拍到前往香港某富豪区考察价值2亿人民币的豪宅别墅。看完房产后，两人还到汽车店试驾豪车。又是豪宅又是豪车的张智霖看来是要拓展家业啊。这个完全是一个不实的传闻，最近都没有买房子，也没有这个打算。虽然也有去看过一下，可是真的没有落实去做这个投资。张智霖表示，关心房市是自己一直以来的兴趣，但最近没有买房，希望房地产商不要利用他的名字来炒房。所以我希望那些不实的报道，还有跟那些卖房的人不要再用我去做宣传。娱乐新天地，张智霖赶紧拍《冲上云霄三》吧，香港才。